老板，帅哥买肉吗？我不买肉，我是王阿姨介绍过来跟你相亲的。终于想到我爸爸吗？对呀，小朋友，可以吗？可以，你给我妈妈玩个游戏吧。啊，玩游戏啊？美女，那什么游戏？你说。那你看好了，这个游戏呢，就是你的左手能够完全握住一个手机，但是你的右手呢，却怎么也握不住。这个游戏啊，99%的人都做不到。你要是做到了，我就同意这门亲事。这还不简单吗？你就等着嫁给我吧，拿过来。看到没？轻轻松松。那你换一只手。换只手还不是？哎，叔叔，你还是回家练一练吧。对，你去练练吧。奇怪了，左手能握住，右手怎么握不住呢？难道我两个手真的不一样长吗？